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磊哥。今天我们来欣赏虞姬的原皮语音台词。如果大家想欣赏更多英雄语音台词，欢迎大家关注公众号或者头条号“伟哥解说”，回复英雄名称，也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，回复英雄名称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下次再见。虞姬，啊，已经放弃了做个淑女，刻骨铭心，霸王。明媚如风，轻盈似剑。呵，嘿，呀，嘿，呵，不为所爱之人哭泣，只因从未离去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你们放肆的回礼。风会带走你曾经存在过的证明。啊啊！寂静生长。净化森林，净化污秽，净化心灵，净化自己。弱小并非服从恐惧的理由。森林需要养分，像你们这样的养分。听森林之灵的轻语，想和风比赛脚力吗？一点疼痛能让偷窥者牢记我的魅力，一直在准心里，自然不打算站在你那边。